其实我有看过，就是《天桥上的魔术师》，男性是在探讨自己的性取向吗？是在讨论这个议题吗？应该说有十个人碰上了这个，在他生命中的低潮，他很衰的时候，他很迷惘的时候，碰到一个人，然后给了他一点指引，最后他走出了他的困境，看到了自己。那所以你看到的那个是其中的一两集。所以我是看到，那个角色叫阿派，阿派，然后他就是一直在跟另外一个原住民的那个跟另外一个女生之间在友谊。对，所以他是在犹疑他的性取向。如果我是一个很肤浅的看这部剧的话，如果性取向不是一个问题的话，就是单纯他在怀疑我比较喜欢 A 还是我比较喜欢 B，那我觉得这个东西就会比较范围比较广，因为这世界上不是只有异性恋跟同性恋这个分别，它还有双性恋，双性恋 还有更多，还有跨性别，酷儿更多。然后 那个世界我们不理解的世界，不理解的人的状态实在太多，每一个人都不见得真的很了解此时此刻的自己，也许要到十几二十年后才会想到说，原来我在那时候曾经喜欢过一个人。有很多同性恋男生在很小的时候就喜欢过一个女孩子，也交往过。可以说性别是流动吗？性别是流动。性别还分性取向跟心理状态。对，我们做田野的时候 还找了一些跨性别的来聊。跨性别这个世界也是很复杂的。大家都以为扮装就是跨性别，其实不是。扮装只是我在心里面我想要这样穿，跟我要不要当女生未必是同一件事。其实在跨性别的心理中，它也是有一个阶级化在，对不对？大家都不要以为说扮装跨性别，它跨成女生，它在性行为上面就是担任女生的，不见得，因为它是变一半。然后那位长得非常美，她有胸部，然后但是他 还是有老二这样。对，他在Tinder 上面那个交友软体上面就直接写 Lady Boy， 他到某个亚洲国家的时候都是爸爸找他。而且这些爸爸都叫他我知道，就可能就是性行为跟性爱上其实跟性别认同其实没有那么直接的关联。先问你那个，你说你觉得你心里面想要变女生，但其实你也未必在生理上面想要。对对。那所谓的心理面想要当女生的那个，你的理想的女生是什么感觉？以前会觉得要一定要透过服装啊，或者什么东西。对，可是现在就会觉得，我只是心里已经觉得自己是女生的话，不管是我的性器官是什么，我的服装是什么，我觉得自己是女生就是女生。那就根本没有性别的问题啊！你已经到那个佛陀的涅槃的状态，没有没有。所以我就很好奇，说到底最终他就是那个角色，他在迷茫的那个，到底是每个人都会这样，还是这是例，就是特例，还是因为有些男性他可能没有经过这一阶段，他就直接喜欢女性，就是因为大家男性都喜欢女性，他就跟着大家喜欢女性，好像没有那个过程去探讨说。喜欢这个东西它是有没有办法跳脱性别这一套？喜欢是可以有办法跳脱性别。就我们剧里面的那个设定的那个帅哥，他可能也就一辈子就爱过一次男生。就那么一次经验，他可能后来还是会一直喜欢女生。以他的状况来说，他爱上的可能是他跟这个人相处的感觉，无关乎性别。以那个戏讲的是80年代，那这个有关于喜欢、有关于爱的资讯更薄弱，所有的人看的都是有关于爱，或者什么，我们大部分以前看的戏都是男生爱女生嘛，就算你天生生下来你就知道你很爱男生的同性恋好了，被教的也是异性恋的恋爱态度，哎呦，如果你有10个性伴侣，你很淫荡，就会这样责备自己。
但是实际上有可能，按你天生就是可能是一个喜欢享受性爱，并且要找很多人才能满足的。这种传统的单一的恋爱的东西不断被教被教，我们就会产生一种，不管你喜欢男生女生，还是你换很多个，你就会谴责自己叫淫荡，或者是自己谴责自己就是同性恋。但爱的感觉其实是变化很多的。所以如果以后 BL 剧或 gay 的剧或者是拉拉的剧，那个量我们不要说跟异性恋的一样多好了，差不多跟人口比例差不多多，我有十分之一或者是两成的戏在探讨这个，以后大概对于哦，我今天爱上一个男生，或者我今天爱上一个女生，那个已经不是问题。对，嗯，最后的戏都在讲爱的感觉是什么。我们要怎么解读男性之间的友谊呀？哦，男性之间的友谊，这个就是，那是友谊还是爱情？因为我看过很多电影他或者剧，他很爱演那种什么哥们第一，然后就是女友第二。Yeah. 可是那个哥们第一不是爱情吗？是爱情，只是不会有性行为的爱情。我一直认为那个异性恋哥们之间那种，你已经娶老婆了，然后今天哥们出了什么事，还是什么缺什么钱，对对对对，你就背着老婆借他钱，那个其实是超乎所谓的友情之外的。那叫做纯洁的爱情吗？那叫纯洁的爱情吧。所以两个男人他建立情感的基本条件是友情还是爱情？我还是想要问这个东西。可能没有人说破这件事吧。嗯，你们两个人好到就是什么事情都要在一起，你们两个24小时有20个小时想在一起，想分给家里的只有4小时，你们两个还是在一起好了。只是大家可能都用哥们或姐妹，女生也会啊，因为毕竟我们所属的社会它是异性恋的霸权底下的一个社会嘛，一个男性跟女性在一起才是理所当然的事情，对不对？当男性他发现自己可能对于另外一个男性有好感，他会自我探讨跟思考，可是为什么喜欢女生就那么理所当然的事情？因为我们看连续剧都教你说男的跟女的谈恋爱理所当然，而且轰轰烈烈，而且贞洁不渝。但我们的戏里面很少讲到这一块，对，男的跟男的或女的跟女的，而且都会让产生一个罪恶感，就会变成我本来一直跟女生谈恋爱，有一天我突然碰到一个男生，他也让我心砰砰跳的时候，我就会开始觉得，哎，这个东西需要被检讨。嗯，但跟女生，我只要心砰砰跳，并且跟他完成性行为就好。是一种就是大家忘记思考到底自己是要什么，只是盲目的去跟随一个社会主流的趋势嘛。自我认同是会被教导的。嗯，对，就是哎，要穿这样，男生嘛就是要不化妆，要很 man 才行。现在男生没有啊，像我们的演员都超爱美的，他们也不是同性恋，但他就很喜欢化妆，所以这个东西是被教育的，然后被媒体一直说一直说的，像我们就是败坏社会风气的媒体。我们吗？对，我们现在讨论的这件事情，你就叫性解放。性解放的意思不是说性行为的到处而已，你性解放是你开始去思考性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我思考性是怎么一回事，我就淫荡了吗？但这个社会是这样教的啊，是处在这种社会还蛮累的哦。欸，好多了，现在已经，现在台湾至少，我们在网络上面聊这个也不太有人反对啊，反对的人也不看。因为我是在想说，是不是我们同温侯，同温层太后？同温层没有太后，或者是说我们的一个世代，就是说以我现在今年要50岁，我的这个世代的人大部分都当了爸爸妈妈，
如果你丢一个问题给他，比如说，你有可能喜欢上男生吗？你问一个爸爸，那答案可能90%都说没有，绝对不。同一个问题，你再丢给现在20岁的所谓的一般男性，可能是号称自己是钢铁直男的，他可能会怀疑一下，说，未必哦。因为他没有不需要对这件事情带着可耻的感觉，所以不要担心你的同温层多厚，因为年轻人他们没有分层，他整个世界就是开的。在剧中也有，那是讨论跨性别对不对？还是酷儿性 Nori 那个角色？那个如果在我的设定里面，他完全就是一个想要跨性的角色。他的原型是因为我曾经看过一个台湾的很有名的歌唱比赛的男生，超帅、超阳光、超美，超壮。但是隔几年之后，他走到另外一条路上面，他歌路完全走到本来是很雄壮威武的，后来变得很阴柔的，还是不是很阿妹。他也未必真的想跨了。那后来我们做研究，就是发现，世界上还有一个更棒的经典例子，美国有一个奥运10项金牌的得主，最后他跨了性别，对，哇，他根本就是所谓阳光世界里面的顶级。全世界第一名哦，70亿人口里面的第一名，他选择跨到另外一个性别去，那这证明了有一些东西是在你的心里面，他也许小时候不这么觉得，但那个最后这个心里面这个想法长大了，他想要跨到另外一个世界。剧中的99楼，如果以我自己的解读的话，它是乌托邦世界吗？在小说里面，魔术师在每个人的记忆里面就是不一样。有的人说他是个穿军绿陆军衣服的人，有的人说不对，穿西装，有人说老一点，有人说年轻，意思就是说每个人心目中的那个魔幻时刻的那个魔术师是不一样的。那所以99楼有可能是很欲望的，就是说我希望赶快到一个可以一直打电动的世界，有可能像 Nori 那样，我希望到一个我可以是观世音菩萨的世界。所以99楼在每个人的心目中是一个不同的想望。台湾现在的环境已经达到性别上的99楼了吗？同婚就算过关，也还是有很多事情我们不明白的吧。刚我们讲那个跨性别的部分，就是啊，我们好像理解 gay 这一块、lesbian 这一块，但跨性别完完全全就是，它并不是所谓因为小众，所以你不了解。只要这个性别有一天变得不用再思考的时候，我们可以思考更多快乐的事。99楼就是性别消失掉的那一天。对对对对对对对，性别不再是问题，我单纯就喜欢你这个人的个性，我跟你在一起，大家也不用指指点点，没有，我就是喜欢你，那个世界是最美好的。大家好，我是天桥上的魔术师，天桥上的魔术师后面的集数越来越精彩，请不要错过了 Nori 他妈妈那个 Mieko 这么可怕的角色，以及后来他们3小男孩的分分合合。下周见。